2026年，中国有一整座县城正在消失，不是战争，不是天灾，是这里的土地正在吞噬自己。德钦，云南西北部一个海拔3400米的小城，被梅里雪山环抱，抬头就是日照金山。旅行者说这里是人间天堂，但住在这里的人知道，天堂的脚下就是地狱。这里有106处地质灾害隐患点，泥石流、滑坡、崩塌，每一样都能要命。所以政府给出了一个不是选择的选择，搬，再不搬可能就没机会了。34000人的家园就这么被按下了倒计时，有人连夜打包，有人死守不走。这座悬崖上的小城正在经历着最后的日子。要理解德钦人为什么不得不走，得先看懂他们住在一个什么样的地方。德钦县城所在地叫升平镇，说是镇，其实就一条主街，顺着山谷蜿蜒，两旁挤着藏式楼房，背靠着近乎垂直的山体。从高处俯瞰，整个县城像一道被夹在巨掌之间的裂缝，窄的地方，两边的楼几乎要贴在一起。网友给他取了个外号叫一线城市，不是调侃他繁华，是他真的只有一线。更让人头皮发紧的是，这一线之地海拔落差大的离谱，从城区最高点到最低点走下来不过一根烟的功夫，但海拔能差出500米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从街这头的酒店出门，走到街那头的餐馆吃饭，相当于爬了100多层楼。德钦人说他们这里没有平地，学校建在坡上，医院建在坡上，菜市场也在坡上，孩子上学要爬坡，老人看病要爬坡，就连送葬的队伍也要抬着棺材爬坡。但真正让他们睡不踏实的不是坡，是山。德钦的山美的不像话，梅里雪山的主峰卡瓦格博海拔6740米，是云南的最高点。藏传佛教的信徒把它奉为8大神山之首，每年成千上万的人从青海、四川、西藏赶来转经朝拜。但对德钦人来说，卡瓦格博从来不是一座冷冰冰的雪山，他们管它叫爷爷山。每次去看雪山，他们会说我去看我家爷爷，不是景点，是家人，不是风景，是血脉。可在旅行者眼里，这里是另一番模样。那些雪山脚下的冰川、瀑布、杜鹃花海，被他们称为人间天堂。天堂和地狱往往只隔着一层纸。对德钦人来说，这些山不只是风景，也是悬在头顶的刀。德钦地处横断山脉核心地带，印度板块和欧亚板块在这里死磕了几千万年，把地壳挤得支离破碎。德钦县城就坐在一条断裂带上，周围的山体全是松散的破碎岩层，一场暴雨就能冲出一条泥石流沟。翻开德钦的地方志，关于泥石流的记载密密麻麻。老人们记得最清楚的是某一年夏天，山洪裹着泥沙石块冲进县城，把半条街都埋了。洪水退了好几天，还能听见被埋在泥石流下面的公鸡在打鸣，一天一天的叫，叫得人心里发毛。那些鸡还活着，但水也救不了。这就是德钦人每天面对的现实。他们的房子建在滑坡体上，马路修在塌方区旁边，学校、医院、菜市场全挤在这道随时可能断裂的峡谷里。他们不是不想搬去安全的地方，是没有安全的地方可去，因为整个县城都在危险区。政府花了大价钱修防护工程，拦沙坝、导流槽、防护网，能上的都上了。站在县城往山上看，密密麻麻的钢索网像伤疤一样贴在崖壁上，提醒着每一个人这里不安全。专家们反复评估后，得出了一个让所有人沉默的结论：这不是搬不搬的问题，是再不搬可能就没机会搬了。地质灾害搬迁，6个字，冰冷、正式、不容置疑。消息传开的那天，有人哭了，有人沉默，有人连夜打电话给在外地打工的孩子，回来吧，家要搬了。可搬去哪？怎么搬？赔多少钱？以后靠什么活？没有人能给出确切的答案。县城的主街上，卷帘门一个接一个拉下来，贴出转让的店铺越来越多。有人急着出手，哪怕亏本也要变现；有人还在观望，盼着政策能再松一松。但所有人心里都清楚，这座挂在山腰上的小城已经按下了倒计时。一个在县城开客栈的藏族人说了一句话：房子没了可以再盖，根拔了人就活不了了。他说这话的时候，正站在自家客栈的天台上，远处梅里雪山的卡瓦格博峰在夕阳里泛着金色的光，那道光照在他脸上，也照在他身后那排即将被拆掉的老房子上。日照金山还在，但看山的人要走了。澜沧江从西藏奔涌而下，在德钦境内切出一道深不见底的峡谷，江面窄的地方不过几十米，两岸的崖壁陡得像刀劈斧砍。这样的地方修不了路，架不了桥，但人要活，地要种，庄稼要运出去。德钦人的答案是一根钢索。在西当村6所是连接外界唯一的通道，
2根钢索横跨澜沧江，一根出村，一根进村。滑轮扣上去，绳子往腰上一缠，脚一蹬，人就悬在了江面上。那部定主从小就是这么过江的。他家种葡萄，从祖父那辈起就是葡萄农。德钦的葡萄是宝贝，高原日照足，昼夜温差大，酿出来的酒连法国来的品酒师都赞不绝口。但那部定主不懂这些，他只知道葡萄熟了就得运出去，运不出去，一家人就没饭吃。有一年，6艘的滑轮在半路卡住了，那部定主悬在江心，上不去下不来，风一吹，钢索晃晃悠悠。他在江心挂了将近半个小时，最后靠臂力一点一点把自己拽到对岸。上岸以后，他的手抖了整整1个下午，但他不敢跟家里人说，说了老婆就不让他再过江了。不过江，葡萄怎么办？6所不只是他的路，也是全村人的命。西大社只有不到10户人家，全指着葡萄过日子。每年开春，种子、化肥、农药要靠6所运进来；秋天葡萄熟了，要靠6所运出去。孩子去乡里上学，老人去县城看病，全都要从这根钢索上走。村里有个6岁的小姑娘叫斯纳拉姆，她从出生起就没离开过村子，不是不想出去，是不敢。每次妈妈说要带她去赶集，她都欢天喜地地换上新衣服。可一到江边，看到那根钢索和下面翻滚的江水，她就站在崖边上，2只手死死抓着妈妈的衣角，眼泪啪嗒啪嗒往下掉，怎么劝都不肯上去。但6所坏了的那几天是村里人最焦虑的时候，绕路走古扎桥来回要7、8个小时，等政府修桥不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。最后大家一起动手凑钱买了新滑轮，自己爬上崖壁，把钢索重新绷紧。那部定主说了一句话，村里人都记着，索道就是我们的生命线，线断了人就断了。可现在这条生命线要被连根拔起了，县城要搬了，新县城在100公里外的叶之镇。但6所不会搬去新县城，钢索会锈，滑轮会拆，江面上将空无一物。而那部定主的葡萄园还在这边。德钦的葡萄只认德钦的地，换了土，换了水，换了海拔，就不是原来的味道了。那部定主不知道新县城能不能种葡萄，他只知道爷爷的爷爷在这里种葡萄，葡萄藤上的每一根枝条都是老一辈人一寸一寸压出来的。现在告诉他这块地不要了，去一个陌生的地方重新开始，他做不到。不是不想走，而是走了以后他还是不是那个种葡萄的那部定主了。西达社的村民私下里开过会，有人说跟着搬吧，命要紧；有人说搬了地没了，有命也没用。吵来吵去没有结果，最后是一个老人拍了板，他说你们都走，我不走，我死也要死在这根钢索旁边。老人说这话的时候语气很平静，像在说一件跟自己无关的事，但他转身走进屋里的背影弯得像一张弓。县城搬走了，6所就废了，6所废了，葡萄就运不出去了，葡萄运不出去，那部定主就什么都不是了。这就是搬迁最残酷的地方，他要夺走的不是一座房子，是一个人活了一辈子的身份。还有一个老人，他守护的是整座山，他叫斯纳独居。在德钦提起这个名字，上了年纪的人都会竖起大拇指，不是因为他年纪大，是因为他这辈子活出了2条命。年轻的时候，他是这一代最让人胆寒的猎手，50米外一枪能打中一只鸢、岩羊、麂子、野猪，只要出现就没有逃得掉的。他打了一辈子猎，杀过的动物数都数不清。然后他疯了，1986年进山回来后不吃不喝，不睡不醒，念叨着别人听不懂的话。第18天他突然安静了，开口第一句话竟然是我再也不打猎了。没人知道那18天里他看见了什么，他从不提起。有人请他喝酒，想找他一起上山打猎，可他看都没看，只是说欠了他们的命我也该还了。没人知道他疯了的那18天里究竟看见了什么，他自己从不提起，但所有人都看得出来他变了。以前走路生风，眼睛总往山上看，像在搜寻猎物，现在走路慢悠悠的，眼睛还是往山上看，但看的是树，是草，是那些以前从不放在眼里的小东西。后来他组织了一支巡护队，13个人，全是农民，没有工资，没有装备，走动物走的路，睡零下10几度的山。他把自己的积蓄全搭进去了。老伴劝他歇歇，但他说他要巡到70岁再收手。但巡护队快撑不下去了，缺棉衣，缺帐篷，缺设备。县里正忙着搬迁，没人顾得上他们。有人劝他别逞强了，他没吭声。第2天天还没亮，他又上山了。德钦县城的房子可以拆，人可以走，路可以断，但整座县城的魂拴在卡瓦格脖上，
卡瓦格博搬不走，雪山脚下的森林搬不走，林子里的岩羊、吉子、雪豹搬不走，斯纳独居也搬不走。他说，中国所有的动物都是平等的，都有血肉，都同样的生命，不应该杀它们。巡护队的队员们说，斯纳独居这几年老得很快，以前能走35公里，现在走20公里就要歇好几回，但他的眼神没变，看那些动物的时候还是那种很温柔的光。别人搬的是家，他守的是根，前半辈子是猎人，后半辈子是守护者。县城搬了，他还在山上，这就够了。搬迁的消息正式下来那天，县城里并没有太大的动静。消息是从口口相传中蔓延开的，你家亲戚在政府上班，我家邻居在开会，拼拼凑凑，所有人就都知道了。然后县城开始变了，主街两边的铺面一家接一家贴出了转让的告示，卷帘门半拉着，里面的货架空了大半。从大理来开面馆的女人在德钦待了8年，面馆是她租的，装修花了好几万，现在要搬，装修钱就打了水漂。她说，在这里做了这么多年，客源都是老客户，换个地方谁认识你呢？但真正被这件事压得喘不过气的是那些在德钦有房有地的人。阿墩子古城是德钦最早的街区，茶马古道滇藏线上的重要驿站，藏、汉、白、纳西、回等多个民族的人曾在这里聚集共生，建筑风格混杂交错，藏式的土墙，白族的飞檐，纳西的木雕，全挤在一条条窄巷子里。如今这些房子也列入了搬迁范围。一位藏族女人的房子传了4代，从她爸爸的爷爷那辈就住在这里，中间翻修过2次，每一次都要攒好几年的钱。有人问他舍不舍得，他没有正面回答，声音很轻，要搬的话只能跟着大家一起走了，我觉得挺可惜的。一位开客栈的藏族老板前几年花了几10万装修800平米的客栈，每面墙都是钱，现在补偿款到手还不够去新县城买一套小房子。他指着墙壁说，现在说不要就不要了吗？但也有人偏偏在这种不确定里找到了自己的节奏。仁巴卓玛在德钦县城开民宿，搬迁的消息传开后，整个街区的商铺纷纷挂上了转让字样，唯独他逆流而上。他不仅重新装修了地暖，重做了防水，甚至连窗帘也换了新的。当有人问他是否不怕刚装修好就要拆掉时，他只是笑了笑，没有回答。站在天台上，远处梅里雪山的雄姿依旧，他淡淡地说了一句，房子可以搬，日子不能停。县城里的人分成了3类，体制内的公务员、老师和医生大多支持搬迁，因为新县城海拔低，气候好，对身体和孩子上学都有好处。很多人早已把家安在了大理或丽江，那些有房有产的本地人则夹在中间，他们的房子是一辈子的积蓄，现在面临拆迁，补偿款又不足以在新县城买房。虽然他们也知道地质灾害的风险不可忽视，而那些外地来做生意的人最为干脆，要么搬走，要么回老家，3种人3种选择。而在这3种人之外，还有一些人用另一种方式回应着这场搬迁。曲登阁坐落在县城边的山坡上，是朝圣梅里雪山的起点，转山者必须先到这里取钥匙，仪式才算圆满。白塔终年被白色的石灰水覆盖，那是信徒们一层一层浇上去的，每浇一次就是一次祈福。有人问一位正在转经的老人，以后搬到新县城，离这里100多公里，你还会来吗？老人没有停下脚步，语气平淡，距离不重要，没有人能阻挡我们。曲登阁的烟火气常年不散，有人在这里转3圈，有人转1000圈。转1000圈的人3天3夜不休息，困了就在白塔边打个盹，醒了继续走。他们不在乎县城搬不搬，不在乎房子拆不拆。一个转经的中年人说，房子可以搬，根拔不走，肉身可以迁去新的地方，但魂留在这里。夕阳西下，曲登阁的白塔被染成金色，转经的人还在走，一圈又一圈。而在山下的县城里，卷帘门还在往下拉，打包的行李堆在门口，等着被装上车，运去100公里外的陌生土地。有人在收拾行囊，有人在转经祈福，他们都在往前走，只是走的方向不一样。100公里外，澜沧江边，海拔1800米，这里就是德钦的新家叶直镇。新县城已经动工了，400多套安置房打好了地基，20多个学校和医院的项目通过了审批。工地上塔吊林立，搅拌车来来往往，一栋栋房子正在从土里长出来。新县城比老县城矮了一大截，从3400米降到了1800米。冬天没那么冷了，孩子上学不用再爬坡，老人看病不用再翻山，路更宽，桥更多，暖气也进了屋。但搬的不只是房子，200多户傈僳族村民围坐在一起开会，用普通话和傈僳语讨论今后的日子。
有人担心搬过去没有的种，有人担心找不到工作。政府的人一条一条的记，一条一条的答。州长在工地上说要抓紧工期，让群众早日搬进新家。州委书记说要让搬过去的人有房住、有事做、有盼头。对德钦人来说，新县城不是一个遥远的概念，它是一套房子的钥匙，是一条更宽的马路，是一间有暖气的教室，是一个不用再担心滑坡和泥石流的夜晚。从3400米到1800米，海拔降了，但生活要升上去。可有些东西新县城给不了。凌晨6点，务农顶观景台，天还是黑的，风从雪山上灌下来，气温零下10度，但观景台上已经站满了人，所有人都在等一束光。德钦人管那道光叫日照金山，每年有成千上万的人赶来，有人住了1星期也没等到。当地人会说，看到的人会幸运一整年。但在德钦，卡瓦格博不是一座山，是神。7点40分，云层裂开一道缝，第一缕阳光打在峰顶上，不是黄色，不是白色，是纯粹的金色，像融化的黄金从山顶倾泻下来。那道金光只持续了几分钟。一个当地的老人站在人群后面默默看着，有人问他，你看过多少次？他说记不清了，从小看到大，看了几十年，但以后看不到了。新县城在100公里外，海拔1800米，从那里看梅里雪山太远了，那样的日照金山不会再有了。房子可以搬，日子可以重新过，但有些东西搬不走。有人问，搬走之后的老县城会怎样？不是废弃，是消失。所有的房子都会被推平，然后种上树，让山变回原来的样子，仿佛这座小城从未来过。一位德钦的本地司机在进出镇子的路上跑了20多年。他说以前送客人出去，反正明天还会回来，但这一次不一样，人搬得走，日子搬不走。2026年德钦再见。本期眼见中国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记得点赞、订阅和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